所处第一大天府真湖宫，久长以来一直有一个传说，也就是伫王船祭烧王船的过程中，中围倒落的方向，将有可能会来产生后一颗五条王朝王船祭的圆门关。3当前，也就是民国98年基抽科烧王船大典，王船的中围来倒向东南方，所以伫信徒之间对于3当后，也就是银心科5条王朝圆门关产生的地点，心内已经有一个谱。民国101年，银心科5条王朝王船祭圆门关的评选大典，按照鼓励，在王船祭前一年中秋节的前后，用评比的方式来产生。经过一番激烈的竞争，果然由徛伫咧咱所处东南方新市区的朱信安大德来当选，嘛符合3当前烧王船的时阵，咱王船中围所指示的方向。再一处来印证咱所处久长以来的传说，以及咱王爷公的灵感。相传清朝年间，一只由查某爷放出来的王船，船顶有一支大天顺寿的王铃，以及一座总管公。停靠伫咱闸门溪边的林厝庄办钱仔花的所在。首先由林厝庄先天上帝来指示，将王船甲扣起来服侍。后来由咱所处甲林厝两庄的信徒共同来奉事大天顺寿王爷公。这嘛是所处王船祭的起源。为着要来饮水思源，人心科王船祭请王大典，请王的队伍首先来到咱林厝北贤宫，恭请上帝爷公。大哥来到咱古早时办钱仔花附近的闸门溪边，举行请王大典，恭迎银心科大天顺寿千岁爷公。所处王船祭一直维持相当的传统特色，尤其在王船出巡绕境的时阵，配合传统艺阵的表演，以及新桥乡镇的绕境，不但为各庄头信徒来消灾祈福，嘛为各所在带来宗教庆典的闹热气氛。其中，乡镇队伍后的是一只有50年以上历史的希诺奇王船，来作为出巡的主帅。这嘛是所处王船祭上界大的特色。同时，在庙内所进行的5条王朝祭典，以及王府科仪，嘛拢按照古例来进行。
除了为着咱信徒来祈福以外，嘛充分发挥民俗文化的地方特色。特别珍贵，新歌母调就2月2日母调，家门以避民兵，主地主封家门。传统上，每一棵所处王尊节的绕境路线并无固定。人参科王尊节的绕境是以恢复40-50年来的故乡路为特色。除了前往柳营大天院进行王尊压座以外，乡镇绕境的范围嘛非常的宽，包括新化、归仁、永康、新市、县化以及安定等区域，拢受到国在地宗庙以及信徒热烈的迎接。第一名在永康大湾共和宫自家完成之后，所处金河宫的李府千岁大发神威，临坛降价，在大湾共和宫的暑假，特别来感谢共和宫公会圣王以及信徒热情的招待。烧王船送王大典，会使讲是王船节的最后高潮。一透早，千千万万来自全国各地的信徒，甚至来自国外的文化学者，就来到金河宫的庙前，要来共同参与送王游天河。力量中的祭典之后，王船由信徒用大梭接力游往送王的地点。时刻一到，王船化会，在炮仔声、锣鼓声以及信徒的祝祷之中，人参科所处王船节圆满落幕。同时，嘛是后一颗王船节的开始。